年度金选奖、人气夯店奖，还有五星好评最佳服务品质奖，总共是四个奖项名单公布。电商平台感谢卖家们努力经营，透过平台服务，最优质的产品交到消费者手中。我们不仅会继续升级我们的卖家系统，让每一个卖家他都可以对买家的每一层购买行为，然后做出更多的分析，然后利用这个分析转换成行销的商机。得奖的卖家仿佛台湾励志人物缩影，有人努力打拼，从小套房做到大厂房，团队也跟着扩大，也有将传统产业加入电商行销后，夕阳产业如日中天。那其他的像是流量这些比较后面的广告，其实我们都不太懂的情况下，就是让电商平台去帮我们引流进来，那我们只要不断地提升我们的服务品质，这样就好了。数位行销上思维的转变，到现在可以透过数据转换率判断加购物车购买来判断消费者的行为，然后找出问题。电商平台携手卖家追求共荣共好，打造更完美的电商平台，提供给消费大众。三立新闻台北报道。